一只表加一只手机，我就可以掌握我爸妈的身体状况。因为我爸妈的年纪都超过60岁了，做小孩的总是会担心爸妈的身体状况，担心他们有没有好好吃饭、好好的睡觉、好好的运动。自从我结婚之后啊，我跟我老婆搬出去外面自己住，虽然跟爸妈没有住得很远，但是要关心他们身体健康状况总是没有那么的方便。自从我爸妈带了这个健康表之后啊，它的多对一、一对多的功能呢，能够让我掌握我爸妈的身体状况。我只要打开 APP， 我就可以知道说，哦，他有没有运动，他有没有乖乖吃药，他有没有半夜追剧。990步，喂，阿川，你是不是搁咧生？都没出去运动，什么我哪会不知道？手表跟我讲的啊。喂，阿远，昨天晚上又在追剧了哈，第十集，你给我早点睡觉。那什么是一对多呢？一对多就是一只手表可以分享资讯给不同的手机上面。那多对一的意思就是一只手机同时可以连接不同只手表。我妈啊，她是一个大忙人啊，常常出去啊，人就不见了。出去跟他胖起呀，啊，回来跟他 kill 掉了，啊，时常传赖给他，他都是那种不会回的那种。那等到他忙完要看讯息的时候，通常都是人家在睡觉的时候，所以他的漏看讯息的几率就大很多。之前有买过其他智慧表给我爸妈戴过，但是用没多久就没电了，我妈还是找不到人。这只486高续航健康表是唯一让我妈赞誉有加的健康表，只要一有讯息来，手表就马上自动会震动一下，哎，你就可以马上看一下说，哦，隔壁阿朱找我。哦，我就可以马上回来给他，漏看讯息的几率就降了非常非常多。他不用常常充电，充一次电可以用28天。486健康表可以透过大数据分析，将你的身体数据传到 APP 里面做管理，里面也可以测量你的脉搏指数、心率侦测，还有步数，甚至说你睡眠品质如何，都可以自动侦测出来。例如说你几点睡啊，深层睡眠多久啊，翻身几次都可以轻易的测量出来，你就可以知道说你睡不好的原因是什么了。最贴心的健康管家就交给486高续航健康表，赶快上486团购。486系列 YouTube 频道正式上线喽！听特别来宾的精彩人生故事，486会客室，带你吃遍全台湾的美食，吃遍全台湾。请听民众最真实的想法，486街头全民调，超闹超欢乐，你绝对不能错过的超有张力。一个台南女孩北漂打拼的故事，立贺挖喜陈立明，充满新奇热门好物开箱的486系列之好物开箱秀，在486看见有故事的人 About Us， 立即按赞订阅分享，486团购天天都有新故事带你跨越不同世界。